名字叫做《黄昏症候群》，看还蛮悠久的，你看上面写2008年，就知道有一段时间了。我也还没有玩过。然后，其实对《黄昏症候群》有兴趣的话，比如说窗户刚好破了，有个人帮忙挡着车子，也是还不错，还不错。这款有看过，恐怖也还好，因为全部都看不懂，真的假的？啊，我今天就来玩玩看，或许你再看一次就可以明白了。哇塞！怎么一开始就在吓人？虽然是从朋友那边听说的，车站前那间卡 OK 连歌房，虽然很便宜，但还是别去为妙。以前那里发生过火灾，不知道烧死多少人。对，枪弹有出这一款，我就是因为枪弹才知道。可是我觉得内容应该是完全不一样。那时留在墙上的痕迹，怎么洗也洗不掉。你听说过独自捉迷藏吗？它蛮多的。好像很危险哦。现在玩这个游戏啊，如果就想到说你就在窗外，就觉得感觉怪怪的。花子他好像，也没什么了不起的吧。在便利商店买的饭团，口感好像怪怪的。赶快把嘴里的东西吐出来！仔细一看，那海苔竟然混着头发，好不舒服哦！哟，哎，好多哦，还是一大把！天呐，超不舒服的。而且那头发如果没洗干净，吃起来应该臭臭的吧？还油油的。对，那家海苔养殖场是在海边的，对吧？对啊，超不舒服。哎呀，这个头发，这头发怎么回事？也太多了吧？那一定是混杂服饰的头发哦。发菜饭团，哎，这头发好多哦！天哪。是我啊，小瑞。现在，哦，哎呦，就在你身后。Hello, SES 安安，这品管有问题，要求查。哎，老师，哎呀，你现在在顶楼，不好意思，顶楼不知道谁锁上。等一下，不要在顶楼啦，赶快回家！哎呀，江户川线上自杀的人很多呢。说起来，朋友曾经见过。疾驰而来的地铁把飞身跃下的铁轨人给哦，番茄酱，哎呦，地铁里面的人都怪怪的，像附着很多奇怪影子啊。深夜里还是不要向床下看的好哦。
还是看啦、啊。为什么？这就是白目啊！哎呦，走收！那个闲置很久的旧校舍，在车厢太久，是不是一直都没有拆除呢？原来是四速列车。到目前为止，只要一开工，就一定会因为事故、灾难什么的被迫停止。你的天花板就是我家，抬头看看。我还真的看了，没有。没有很多白目怪谈都不会发生的，真的。绝对有什么东西在作祟，什么东西？